来到这个走进西方艺术史课程的第四章的最后一小节，第三节持久的革命。那么我们这一节呢，主要所讲的是新印象主义时期的这些绘画。那么我们来，首先我们来回顾一下，我们上节课讲的是新的追求与尝试，里面讲到了梵高还有高更这两个人。我们看左边的这两件作品，就这一件跟这一件作品。这两件作品呢，一个是高更所画的一个风景，上下面这个是高更所画的一个风景，然后上面这张呢是梵高所画的一个教堂的一个风景。那么我们今天所要学习的这个艺术家呢，或者艺术风格呢，就是右边，我们看右边的这张画，就是这一张。右边的这张画的这个艺术风格呢，就是今天我们所要学习的这个艺术风格，就是说这个时期的这个绘画叫新印象主义。那么我们首先我们来对比一下，简单的从这些画面里面呢来对比一下，看右左边的这些画呢，其实看的不管是高更也好还是梵高也好，他们的画作还更多呢都是画的，就是说我们能看到上面的有笔触有色块，然后呢他们也还有就是形体呢也非常的明确，就是明确出来。那么我们来看右边的这件作品，这件作品呢更多像是一点一点点出来的，就是它是一点一点的色彩呢点成的。我们看里面有很多颜色的小点点，比如说绿色的黄色的，然后它里面的形象呢就是也是一个风景，然后呢有湖泊有船还有树这样的一个风景的一个作品，但是它其实就是一点一点用颜色去点出来的。那么又用颜色一点一点用这个点彩的这种笔触去点的这个实际这个画派呢，或者说这个阶段的这个艺术形式呢，我们给它称之为新的印象主义。那么什么是新印象主义呢？我们来简单的了解一下。新的印象主义呢，其实它是在印象派诞生之后，他们呢就是说试图用科学的实验那种原理呢来指导艺术实践，就是来指导艺术进行创作。什么叫科学的这个实验原理呢？就比如说在新的这个印象主义时期呢，这个光呢，人们通过这个科学实验，就是透过光透过这个山棱镜，然后出来以后呢出现七个颜色，就是把光白色的这种光呢给它分成了七个颜色，也就是利用这样的一个原理呢来进行指导的这个艺术创作，这个呢就是叫这个新的印象主义。那么唯一的一个就是非常大的一个区别，就是有了一个科学的原理支撑来，从而导致就是说进行这样的一个艺术实践的一个创作。那么这里面我们看这两件作品，他们呢就是利用这种光学的这种原理，一点一点的色彩，就是把这些纯的这些颜色呢一点一点的点在这个画布上面，然后呢让他们通过我们的眼睛这种视网膜啊，然后眼睛自动的调和这种画布上的颜色之后呢，就会形成一些变化。比如说在这些画面里面，蓝色还有这种白色混一块以后呢，它就会让我们视觉上形成一些比较浅的一些蓝色，它不是说调的这个浅蓝色呢往上去放的，这是他们创作的一个方向，也就是他们在作画过程当中的一个理论指导，就是说跟这些里面呢是有非常大的关系的。然后呢这里面他有一个叫布朗，他所做的这个绘画艺术的法则，还有一个叫谢佛勒呢，他所著作的这个色彩的并存与对比的这种法则，就是跟这两个书呢，这两本书他们的有非常大的一种关系，这是产生这个新印象主义他们是这个时期绘画的形式呢，他们所有的一个理论支撑。那么我们接着往下看，就说新印象主义时期的这个艺术特征呢，都有哪一些呢？首先在这个艺术形式上呢，就新印象主义呢，根据这一时期这种色彩分割的理论啊，就根据这种色彩分割这种理论去作画，然后呢它同时也被称作为分割主义，然后呢后面也会给称作为点彩派。因为什么叫分割主义呢？就是说它会把这些画面里面的这种色彩呢进行分割，比如说黄色块区域在哪，就像这个右边这件作品，我们看他把这种树的形还有这种山的形呢进行了一个分割，然后把它作为一个整体的一个色调，就是一个整体的一个颜色在里面去点，然后呢再点完整个大的色块以后呢，再在里面点上一些比如说蓝色呀或者黄色这样的一些色彩，
然后他就把这里面呢所运用到的这些色彩呢，就给它大面积的分割。比如像左边的这件呢，是这个一会儿我们所需要学习的那个艺术家叫修拉他的一个作品。你看他也是在这里面呢进行，就是把这些色块或者这些色彩呢进行块状去处理，就给它进行去分割，是这样的方式呢去进行作画。那么所以他们呢也被称作为分割主义，甚至也是点彩派，也就是这样来的。那么后来的一些抽象画或者说一些抽象派的一些画家呢，也是从他们这种画面的几何分割呀，还有这种色彩的分割原理里面呢去具体的去体现出来，或者说去从里面呢去吸取了一部分的这样的一个创作的一个手法。这是他们在这个点彩派，就是说我们今天所要学的这个新印象主义，在这个时期的这个艺术形式上的一个表现。那么新印象主义它主要的代表人物呢有两个，一个是叫修拉，还有一个呢叫希涅克。我相信就是希涅克可能会听说的比较少，更多呢我们听说的是修拉，他呢是这个点彩派的一个创始人。然后希涅克呢是跟修拉呢两个人是非常好的一个朋友。那么我们接下来呢就去深入的了解一下这两个艺术家他们的一个创作的一个方式，还有他们的一些作品。首先我们来看修拉。修拉呢，他是给人称为20世纪一切抽象绘画的先驱者，然后呢，也是法国的画家，然后他呢，最开始呢，也是跟着安格尔的学生呢，学习的是古典主义绘画，但是他在那时候就想着要跟别人画的不一样，但是后来呢，他又认识了这个希涅克之后呢，他跟那个印象派的一些人，比如说那个莫奈啊，还有那个马奈啊，他们之后认识了之后呢，开始进入了这个印象派。然后，但是呢，他所画的东西呢，叫新印象主义，也跟印象派呢有非常大的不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修拉在早期的时候呀，就是在他最早开始学画的时候呢，他就主要呢，他开始画的就是素描。但是呢，在他的素描里面呢，都是用黑白两色去，提炼或者熔炼出这种极具个性的这种绘画语言，比如说他在这里面只考虑的是这个画面这种块状，就是色块的分布。比如说我们看左边的这件作品，他就是考虑的是这种画面中这些黑块，还有跟这种后面灰的这个亮的色块的这种区别，就是这样的一个用这种色块的方式，或者说用这种块状的东西呢，去塑造他自己的这种绘画的语言。然后呢，他在这里面呢也不讲究线条，但是会讲究形体，然后讲究熟练，然后给画面呢给带来这种用这样的一种色块，比如说黑色块啊，还有这种白的色块呢，去体现这种画面的这种平衡感。然后经常呢就是把这种细节呢融在这个画面里面，就是在他的画面里面呢，我们看不出非常多的一些细节，但是他自己呢发明了一种新的一种轮廓，就是用它去抓住人们所熟悉的形体，就是它的这种万轮廓，然后呢把它从一个偶然的意外之中去提取出来，从而获得就是给人一种诗歌般的一种享受的一种表现方法，就是他所画的这种素描的这种方法，就是给人整体给人感觉呢，就像是正在读一种诗歌一样的这种感，这种这样的一种享受的一种表现方式，这是他在素描方面。那他在素描里面呢，就是从来都没有说去用线条，就像我们画字的这个素描一样，去讲究线条啊，去讲究什么形体啊，他没有，他更多呢是在研究的是整个画面的这种构图啊、布局啊、色块啊，还有这种块状的搭配，还有整个画面的这种调子。然后呢，他呢在这个用的是这种比较粗糙的这种素描纸，然后呢就用这个炭笔或者炭金棒呢，在这上面呢去进行刻画，去找里面的这些块状的元素，去研究画面的形式构成，然后整个把画面的这种调子呢去进行凸显出来。我们看这三张素描作品也都是一样，就是用这样的一种手法呢去表现他自己所想要表达的一些东西，然后呢用一些黑色块集中起来呢，就是让一些空白的部位呢显得突出出来，然后呢然后把这些形状呢就给凸显出来。这是他在素描方面。那么他在觉得自己素描画好了以后呢，他就开始了进行这个油画的这种创作。这张玉呢，这件作品呢，是他进行创作的非常重要的一张作品，也就是也是他在
觉得自己画的素描呢画到了一定程度之后呢，开始去进行色彩方面的创作，就是画了这样的一件作品，这张玉。这张作品呢他花了一年多的时间，但是这张作品呢他当时去投给那个法国的那种沙龙展览的时候呢给落选了。这因为这样的一个事呢，也就导致了后来这个独立画派呢他这个团体的成立，就加速了他的成立。成立之后呢，他就是跟沙龙呢截然不同的一个评选的一种方式，然后呢也是没有报酬的，然后呢他们也是聚集一帮落选的这些艺术家。这个独立画派呢，这个独立团体呢，我之前上节课或者上上节课的时候呢我们已经讲过，就是在那个莫奈他们那个时候呢也讲过，他们会就是形成这样一个独立派的这个一个团体呢去对抗这个沙龙。这个时期呢就是说这个修拉呢他展出的是这样的一件作品。在他的作品里面我们也都能看到，他还是用这种点彩的方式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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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去给他点出来的。然后呢他呢更多也是画面眼里面色彩的这种几形几何的这种分割，比如他这个人物的形状啊，他并没有像那个印象派他们那样就是把这些人呢画的非常的模糊，或者说形体就是跟背景或者跟画面呢融合到一块儿的。在这里呢这个修拉呢并没有，他就是用这种机械的或者说用这种比较科学的这种方法呢，科学的这种色彩的这种观念呢去进行刻画，最后呢就形成这样的一个画面，就觉得这个画呢感觉还是非常的笨拙，非常的机械化的这样的一个感觉，整体的调子呢是让给人一种这样的一种感觉的。然后呢他在这里面呢也画了一些比如说一些静物啊，还有一些人物坐在这些镜子面前刚刚洗完澡出来这样要正在打扮的这样的一个场景。这是他所画的就是说第一张的这样一个风格的一件作品，叫做玉。那么在后来呢他呢开始在这个画布上呢就是堆砌起了更多的一些小色彩的一些点点，就是从这个时候开始，从那张玉开始呢他就在后面呢就是去更加的去相信这样创作的方式，在画面里面呢画了非常非常多的一些点点。我们看左边的这个呢，他画的是一个裸女的一个后背，但是他在这里面呢我们看里面非常多的一些小点点，密集的点就去构成的。他为了要平衡好这些比如说环境啊、光啊、颜色啊等等的一些作用呢，就用这种小点来一点一点的去平衡里面的这些元素，然后使他们呢互相之间有个渗透，就是有个间隔，然后呢让他们在这里面呢会产生一些效果，然后呢用这种纯色的点呢进行点彩的办法呢，在一定的距离上看，然后这种无数的这种小点，纯色的小点呢在我们的视网膜上面呢就造成这种寻求这种色彩的效果，调色的这种效果。也就是说他的作品呢不是说调好颜色画上去的，应该是他的作品是让你我们的眼睛看到这样的作品以后呢形成了调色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就是他用纯色在这上面点，然后呢我们退远看的时候，或者说我们在一定的距离上看的时候呢，这个颜色他们颜色与颜色之间呢是互相叠压互相调和的，是这样的一个效果，他所需要的就是追寻的是这样的一个效果。那么我们看他所画的风景也是一样的，用非常纯的一些颜色去给他点在这里面，然后呢沿着他的一些形体呢，然后更多他是也是这样像他的那个素描一样形成色彩或者色块的分割几何的分割这样的形式去达到这个画面的这种平衡的这种感觉。然后他在后来呢画的最出名的一张画就是这个大丸岛的星期日的午后。在这件作品里面呢他描绘的是这个大丸岛人们在这个周日的时候呢就在这里面休息散步垂钓等等等等一系列的一些活动，就画的是欧洲当时风靡一时的这种户外的这种活动，就是户外去旅游啊或者户外郊区玩啊这样的一些场景，这样的一个场景。然后这张画主要采用的是点彩的方法，画面呢就给人感觉非常的宁静和和谐，就是新印象主义呢它不用混合色，就是不调色，然后呢只是通过这种科学的这种方法呢就是将自然界存在的色彩，我们看将自然界存在的色彩比如说影子它给用这种绿色去给它区分开，然后呢受阳光照射的草地呢它就用一些暖的一些色彩呢去进行分割，然后我们看它就给它分割成这样的一个几何的一种形状，然后包括受阳光照射的树也是一样的，它也是用这样就先把
他画面中所需要画的这些物体呢，给它几何的简单的形体呢，去给它概括出来，包括人物也好，草地也好，还有里面的一些小狗也好，小人也好，河面也好，船也好，都是等等，都是用这种几何的这种分割的方式呢，去把它分割出来，然后呢，再用微小的这种笔触呢，在这上面去点，在这上面去画，最后形成这种小的色块的色块，这种色块小的这个斑块。然后靠这种靠我们去观赏者，就是靠我们观赏者的眼睛呢，就自然混合生产的中间的这种颜色，然后通过这种色光的混合呀，增加这种光亮啊，提高光的反射啊，还有透明等等等等一系列的东西，也就是最后呢形成是这样一个，就是这样的一个风景的一个效果。然后在这里面呢，它可以说是把这个新印象派这种光和色的运用呢，就变得了更加的准确和机械。他所谓说的准确呢，就是说他更多是研究这种大自然中当中这些色彩的这种固有色的颜色去点的，然后呢里面的一些色彩的变化呢，是通过里面再点上一些其他的一些颜色呢去混合叠加出来的。所以呢比如说我们用点一个紫色的，那它可能会用蓝色跟红色去两个互相之间叠压，就会出现一个紫色的一个效果，是这样的。然后整个画面的给人的感觉呢，就非常的像是一个科学的仪器一样，非常的有仪式感，而且非常的有那种木偶那样的一种感觉。这是他所画的这个大丸岛的星期日午后这样的一件作品。那么在后来呢，他也画了这件埃菲尔铁塔。在这件作品里面呢，他不光只是用这种画面几何的形式，而且在这里面呢，它还更多呢，就是用这种色彩去点成的。然后呢，它在这里面呢，我们看，猛看的时候呢，这里面好像看了有非常非常多的一些人头，一些人物在这里面。然后呢，远处还我们能看到隐隐约约看到这个铁塔的这个形状，它也是用色彩去给它点成的。底下这个桥上呢，哎，看了这一堆呢，好像是很能有很多很多的一些人。然后呢，他在这里面呢，就是人物的形象呢，已经被抽象成了这种橙色的这种色点，这抽象成了这种色点。然后呢，甚至就是融到这个后面的背景里面，就一点都看不出来。这也是后来就是他对这个抽象派的这个影响呢，也是从他这些画里面呢慢慢去影响出来的。然后甚至就是在这里面呢，完全看不见这些一些形体，除了这个铁塔，就是这个埃菲尔铁塔我们看的比较清晰以外的，里面人物什么的我们几乎都看不出来，他就给它抽象成了这样的一个色点。这也是就是这个修拉的魅力所在呢，他就是用这种独出心裁的这种色点去表现人们所周知的这个景点时所传达出一种明确的这种客观性。也就是说他呢在这里面呢就直接简单明了的告诉你，我画的就是埃菲尔铁塔，就是这样。然后呢，但是呢你所看到的铁塔跟我所看到的铁塔也是有区别的，但我看到的除了铁塔以外的东西，或者说除了这个形状以外的东西，我都给它抽象成色点，包括远处灰色的天空，还有房子或者说桥面，这样都是全部都是色点色块，就用这样的一种方式呢去组合成它的这个画面。然后我们接着讲呢，就是讲他的另外一个人叫西涅克，他呢是修拉的一个好朋友，他们两个人呢是互相认识的，而且还关系还比较好。你看西涅克呢，他是法国印象主义点彩派的也是创始人之一，他呢生跟死的死在巴黎，然后呢他的作品呢就比较富于激情，然后用比较喜欢用红色作为基调呢去画一些色彩新棉还有和谐，然后产生这种远近秩序感的这些东西。我们来对比一下他的一些作品呢，跟修拉呢其实有很大相接近的一些地方。那唯一的不同的一些地方呢，就是可能这个西涅克呢他出身比这个修拉要好，他呢是出身的是一个富贵的一个家庭，他从非常年少的时候呢就开始投身这种绘画创作，他呢也是一个非常疯狂的一个人，就每天沉醉于绘画、科学、文学、政治等等等等，他所热爱的这些东西。他主要画的呢是风景，而且经常是就用点彩派的这种技法呢，他也是跟修拉认识以后呢，受修拉的这种影响呢，去开始用这种点彩派的风格呢去进行创作。当时用点彩派画画的人呢，就一个就是修拉，还有个就是这个西涅克。然后呢，西涅克他本身出生的家
出身的这个家庭呢比较有钱，那么他呢就导致他会全球到处的去旅行旅游。那么他所最擅长的呢就是画这样的一个航海主题的这个风景，因为他有钱呢，家里面有钱支撑他能到处的去旅游，然后坐船啊，坐船出海啊，坐到从一个地方到另外一个地方，然后呢他就会画了非常非常多的一些这样的一个海景，啊，这是他非常所擅长的这个航海主题的这些风景画，它将这种海上的风景呢，就通过这种色彩，然后这种通过这种点与这种色彩的结合呢，就是完成的惟妙惟肖。然后呢，同时我们在这个里面呢，也能看到出他对这个色彩这种搭配的能力呢，就是非常的强的，然后给人就是一种非常强大的一种力量。然后我们看，这是他两件航海的一个作品。就是画的是这种帆船、港口的这一些呢，其实都是他出去航海旅游，全球到处跑或者航海旅游时候画的一些作品。他就喜欢坐在船上，然后呢，慢慢的一点点点，然后去写生。这是他画的当时的一些港口。我们看，在他的作品里面呢，其实也是跟这个修拉是一样的，也是点彩，然后呢，一点一点点出来。他可能更多呢是在也是在研究这个画这个画面的这种分割，所以我们在画这样的，如果说我们要在画这样的一件作品的时候呢，我们首先第一步，也就是要把我们所画的这个物体的这个轮廓或者说色彩的这个色块，我们先给它画出来，勾勒出来以后，我们再去里面点它这种大色块的这个范围的一个基调，然后比如说我们上面我在右边的这件作品里面。区分了一下，比如我们先要画这样的一件作品的话，就先把这样的一个形呢给它勾出来。比如说这个房子的形、船的形、海平面在哪，或者海面上的一些东西这样的一些形体呢，先给它画出来。画出来之后呢，然后再开始点。点的话就是以后面背景里面的一个基调作为一个主要的点的一个面积，就在这里面去点上一些白色，然后再。点完白色之后呢，再点上一些蓝色和一些绿色，然后呢，再点下面这个树这种粉红色或者山也好，这样的一种粉红色或者红色这种暖色的一些东西，然后开始慢慢慢慢一点一点的去点出来这些画面里面的这些形状。那么我们在这里面去看到他们的一些作品呢，其实他们在于对于轮廓的这种处理啊，刻画的还是比较。没有像印象派那么松动的，它更多的是比较硬气一些、比较死一些刻画的。我们看它这些轮廓线都是画的比较清晰的，这是他们这个时期点彩派的一些特点，也就是他们在画这样画的时候呢，更多是考虑这些形啊，用色彩去塑造这样的一个形这样的一些东西。但是两个色彩两样之间呢，这个轮廓线处理呢，并没有那么的温柔。然后呢，他同时呢还画了有大量的这样一些风景的一些作品，就是不是航海主题的啊。这是因为呢，他早期是学建筑有关系，因为他早期出身的时候呢，学习的是建筑，然后他就画了非常非常多的一些建筑，包括这样的一个风车啊，这样的一件作品。然后后来呢，他认识了那个，后来认识了印象派的那些画家呢。然后他就开始转入了印象派，转入印象派之后呢，他在巴黎呢又认识了修拉，然后呢就把修拉呢也拉到了印象派里面，然后就开始去创作，这样他们用点彩的这种方式呢去进行创作，但是他所画的风景呢，就是也画的非常的多，然后我们从他的作品里面呢，就是他对这种色彩的这种造型的能力啊，还是把握的非常的准确的，比如说一棵树或者是一些色彩的一些。树叶、形体、房子，我们都能看得非常的清楚。这也是呢，点彩他们所具有的一个特点，也就是把这些形体轮廓呢，也都会画得非常的明确清晰。包括这种弧面，我们看这样的一种处理方式，也都是他们所特有的一个特点。那么我们来看这件作品呢，就是希涅克他比较典型的一件，就是这种水边城市的这种风光的这种风景。然后呢，画的是地中海这个灿烂的阳光呢，照射在这种建筑上面的一个时间，然后变成这种暖色的色调的这种橙色，哎，这种橙色又倒映在水中，那这样显得闪烁不定，然后又其实又真切无比。它呢就是描绘的是这样的一个场景，就是画的就是水边的一个城市，太阳刚好照在这个。
建筑物上面，这个教堂，阿维农天主教堂，你看，上面呢，这里是阳光照射的地区，底下冷色的呢，是还没有照到阳光的。然后这个投影呢，投在水里面的一个投影，你看，就是在这里面，它就是用这种点彩的方式呢，就是把这些里面这种阳光跟建筑跟水面这样的一种闪烁不定的这种关系呢，就画得非常的真实。但是呢，其实它我们也电影去看的时候呢，它其实还是就是比较水面的这种闪烁，还是比较不定的。然后画家呢，他就是用这种他的着眼点，主要说是在如果说是在描绘这种特定这种对象的本身的话，如果说他是在描绘这个教堂的话。而且还不如说是他在描绘这个特定的光照条件下的这种整体的这种印象，就是描绘的是这个时间段，太阳打在这个教堂上面，然后投影子呢投在这个水面上，然后呢整个画面给人的感觉呢，上半部分是受到阳光照射的，底下部分呢还没有照射到阳光，比如说早上太阳起来8、9点的时候，太阳已经照到了这个房顶上。但是呢，还没有照到房子的下半部分，他可能也是在画的是这样的一个时间，这样的一个场景，然后他用这样的一种方式去表达这种光照的这种条件呢，就无疑给人一种感觉，就是比较灵动和清新的这种意味呢，在他这个画里面呢，去体现了出来。同时，他也是一样的，就是运用像之前他画的那些作品一样，也是把这些大块的色级的色彩的这些。给它区分出来，然后呢，在这里面去点这样的一个色块的一个区域的一个作品。我为什么说在后面希涅克这些作品里面的时候呢，去讲非常多怎么样去画这样一张画？因为我们这节课所画的一个风景，或者说画画的方式呢，就是像这样点彩派一样，用点彩的方式呢去进行一个风景的一个创作，所以呢，这个呢也是为了我们等会儿我在讲这个实操的时候呢，会更好的带大家去理解这样的一个创作的一个过程和一个技法的一个运用。这是希涅克呢他所画的这样的一个教堂的一个作品。那么我们接着往前面看，就希涅克在他的作品当中呢，不光是有风景，他其实还有人物。在他的这些人物作品里面呢，我们看他其实也是一样，都是用这个笔触还有色彩，有点的这种色彩呢去进行完成的，然后去塑造一个人物。然后呢，他不光是这些色彩准确，而且他这种形体呢是非常的准确的。也就是说，他还是用点彩的方式呢去进行一些写实，做的是写实类的一个绘画，是这样的。他所有的点彩呢都是附着于或者依附于他的这个形体的。我们看这三件人物作品，其实每一件都是一样，他是把这个人物的形体给它起出来之后呢，在这个基础上再在这里面去进行点，根据他这个人物的结构或者所穿衣服的这些结构呢，就像这个布纹一样，再去点它里面的这些点，比如说它会有竖着点的、横着点的，还有包括怎么样点的，包括我们看最右边的这件作品一样，它会有各种各样的这种点的这种方式，然后包括这些这种点的方式呢，它们都不一样，也都是根据每个物体的这种形状啊、轮廓啊去点它里面的这些点，也就是它还是离不开这样一个形体，这样一个形体的这样的一个依托，用形体作为一个依托去进行一个绘画，就是点彩呢，它其实归根结底的，它还是在。画的是一个写实的一个绘画这样的一个形式，那么这是他所画的三张，就是说我给大家看到的，只是他所绘画的三张的这个点彩人物，只是用点彩的方式呢去表现这样一个人物，同时呢，他还要求的是这个人物的这个形体的准确。我们接着往前面看，就是讲到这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新印象主义的一个影响，它主要的一个影响呢，就是因为修拉呢。他深信于这种艺术呀，就是来源于科学这种认识的领域呢，而且他自己本身呢，就又实际的贯彻了这种信念。也就是说，他在作画的时候呢，他是非常相信科学的这个原理的支撑的。这个也是他跟印象派，还有之前我们讲的莫奈、梵高他们呢不一样的一个地方。也就是说，
到这个修拉这个时候呢，他们是有一定的这个科学的理论进行支撑去创作的，也就是说七色光透过三棱镜以后呢分成七色，然后呢他们想追求的就是把用这个光呢就是本来的颜色直接画在这个画布上面进行调和，就是让我们眼睛看到这个颜色呢是画布上面去我们眼睛自然而然去调和的，它利用的是这样的一个科学的一种观念和这样的一种信念呢去进行创作的，也正是它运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去进行绘画，导致它的画面出来之后的效果，或者说它画面最后形成的一些画面效果呢就会显得跟印象派和梵高高更他们呢有非常大的不一样。也正是因为这些不一样呢，所以当后来的这个抽象派的这个就是这种抽象绘画的这些人呢，从他的作品里面呢就吸取到了很多的一些东西，比如像我们看到这两件作品呢是康定斯基的一些作品，在他的作品里面呢他就是利用一定的这种就是一些规律或者说一种无规律，他里面画的呢就是一些没有准确的形体，更多呢是用点用线用面用色块去组合成的一个抽象画，但是在这里面呢像每一个点或者每一个线条的东西呢都有自己的一些意味，都有自己的一些意思在这里面，那它呢这些东西就包括画面的分割几何的这种分割呢更多也是从修拉的这些画面里面呢去进行提取出来的，也就是说把这个修拉的这个点彩的这个方式呢方向呢变了一个方向，它只是把这个画面这种分割呢变得更加的虚无，然后画面里面呢没有了形体没有了形的支撑，更多讲究的是画面里面的这种构成色彩还有包括点线面的都构成的元素，这个呢是这个新印象主义对后来这个艺术产生的影响。那么我们今天这节课这个 PPT 的这个部分呢讲到这里就结束了，一会儿呢我会给大家来演示一个这节课的这个实操的这个部分，那实操的这个部分呢我们就是创作一张就是创作一幅用点彩的方式呢去进行创作一幅这个风景画，那么这个风景画呢又用点彩的方式去进行绘画，那么现在呢我就给大家来做这个实操部分的一个演练。好，各位老师好，这节课呢我们现在呢就来讲这节课的实操部分，首先呢也是一样的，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节课该准备的一个材料，首先我们到时候我们在材料包里面呢会有这样的一些风景的一些图片呢给大家发过去，然后呢我们这节课所需要准备画的材料呢就是一个是这些笔这些起型用的铅笔橡皮还有我们画画用的这个水粉笔，就普通的水粉笔就行了，不是我们上节课或之前用到的那些油画笔，那么我们用到的框子呢就还是之前油画框，就简单的30×40的这么大小的一个油画框，还有呢颜料呢我们这节课用的是丙烯的这种颜料这种扁烯的这种颜料，然后我们还得在画的时候呢准备一个调色盘，就是这种一次性的这种调色盘就直接可以撕掉的这种，还有呢我们还要准备一个这个水盆，这个水盆呢我们一会儿洗笔啊各方面的时候呢蘸水啊就是会用到，那么现在呢我就会给大家来示范一下我们这节课所画的这个内容。好，我们在确定选好自己就是说让孩子们选好哪张图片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开始画了，在开始画之前我们先也是一样的，先用铅笔呢在我们这个板上先起个稿，然后呢我们再给他们选好之后呢我们让他们自己起个稿子，然后我们可以给他把颜色他所画的那张画所用到的颜色呢我们给他弄到这个调色盘上面，那么我现在呢就给大家示范一下起型的这样的一个过程，首先在我们确定好我们这个所需要画的这个形体以后呢就开始去找里面的一些重要的一些分割线，所以我要画的是一棵树一个海滩然后呢一棵椰子树，在这里面呢我们先把这些海滩啊包括这个树的这个造型呢先给它简单的勾勒一下，然后再去点里面的一些细节，就我这棵树从哪个位置长，我画的呢就是这个我手机上您看到这样的一个椰子树的这样的一张图片，然后呢我们在画的时候呢先把这个
树的形，还有包括这个树的一些位置，我们先给它确定了。确定了之后呢，我们再给它勾勒里面的一些小的一些细节。然后在找图片的时候呢，我给大家找的都是这种比较小一点这种场景的，因为这样呢，我们在点的时候或者我们孩子们在画的时候呢，相对来说会比较简单一些，没有那种大场景那么难画。然后里面呢就只有一个主要的一个物体，可能到时候就是我们大家拿到手里的图片呢，有这种树的，有这种桥的，还有里面一些单个的一些物体的这样一个风景，这样小场景一点的这样风景的一个图片。那么我们在上课的时候呢，就让他们去挑选自己喜欢的一个风景的一个图片呢，然后就开始去进行刻画了。在刻画的时候呢，就先让他们起形，起形的时候就是一样的一个起形的一个方式，先把树的形体啊，包括它的一些里面的叶子枝叶怎么长的，包括它们的位置，先简单的找准一下。然后呢，找完之后呢，我们再用颜料去进行上色就行了。然后我们这节课呢，主要讲的是修拉。那么讲修拉呢，我们都知道讲 PPT 的时候都已经讲过修拉它的一个特点以及它的创作的一些方式。那么我们在这节课里面就运用它所创造的这些点彩派的这样的一种方式呢，去进行这样的一张作品的一个刻画。那么我们在画的过程当中呢，就跟以前我们画的那个莫奈的时期印象派时期的风景呢会不一样，就是用点彩的方式去进行创作。我们在用铅笔勾勒完之后，然后把我们需要的颜色挤到我们这个调色盘上面呢，我们可以开始简单的找一个颜色，把我们用铅笔勾勒好的这个图形呢再给它复勾一遍，就用这个颜料呢给它勾一下。把这个我们看这张画里面需要勾的一些地方，就是一棵树，还有这个海岸线，包括远处的海平面。然后呢先把它简单的勾勒一下，然后也就算是相当于我们在画画之前呢，就是把这个区域啊给它分开一下，就是每个地方的区域，每一块地方它的区域大小有多少，然后它是怎么样走的，我们就是起形的作用，就是在这一步里面呢给它去体现出来，就简单的给它勾勒一下。包括就是画面中我们还可以把这个简单的这个明暗关系呢稍微也顺带的给它画一下。然后我们这节课呢是用点彩的方式，那么在找的这个图片的同时呢，我也找的是那种光影效果比较强的，然后这个场景都比较小的这样的一些图片呢去上课，让我们的孩子们也去体验一下，就是在这些作品里面呢去体验一下里面的一些光影的这种造型啊，或者光影的这种刺激，这样的话也会相对来说会简单一些。然后我们看把这个里面的形体呢，我们需要勾的呢给它勾勒一下。我们现在呢在勾好起好之后，我们可以开始点了。那么在点的时候呢，颜色就是稍微从上面往下点，然后颜色呢可以适当的稍微调一下，也可以选择不调，但是笔呢可以适当干一些。然后在点的时候呢尽量留一些缝隙，就是别给它一下子把它一个平涂平满涂满了，就简单的一笔就是一笔。然后再告诉我们孩子们点的时候呢也是一样的，先点上去，这样点上一点点上一点，然后每个中间呢你可以适当的留一些位置，然后颜色再在里面点掺上一些亮一些的一些色彩，慢慢的一点一点的去点，就可以没有规律，没有什么就是没有什么一些技法，就只简单的厚一点让它厚一些，那就可以厚一些，让它薄一些呢也可以稍微点上去薄一些，就是在点的时候呢尽量都是点上去的。你看先把后面的背景，就后面天空我们给它点出来，点的大小呢可以根据我们这个面积的大小呢去进行点，
然后比如说你可以选择大一点的笔去点大面积的地方，小一点的笔呢去点小一点的地方，这样我们天空呢就先点一个蓝色，然后上面最上面的天空的颜色呢，我们上节课画莫奈的时候也介绍过，上面的呢可以让它深一些，然后在点的时候再慢慢慢慢往下呢，就让它越来越亮。那么这里面呢也可以适当的再点上一些黑的一些点点，就是重一点的颜色的点，让它形成视觉上的一个交错，这样也是会让我们这个画面的过渡呢会显得好一点。好，我们在点的时候呢，先把一个背景的颜色，就天空的颜色呢，先给它点了，全给它点出来。那么我们在点出来之后呢，再看看这画面上面哪些地方我们需要再调节或者再调整的，或者需要亮的，那我们就可以在这里面基础上呢，去点上一些白色或者点上一些黄色，去把整个画面这些位置呢给它亮起来。比如说这个位置我要给它更亮一些，或者还有这些位置。它色彩呢可以亮一些，甚至这树里面我们可以适当点上一点，因为一会儿我们点这个树叶的时候呢，可以让它透一些这个底色，就不光是一个绿就给它弄给它点完了，就让它透一下底面天空的这个颜色在这里面。那么我们看现在天空呢，整个一点点就是整个天空呢，我们已经就是点呢算是已经点到位了，但是我们还可以去调整里面的一些色彩，比如说亮的一些区域啊，还有包括里面上面我们是不是会点的太重了呀，颜色好不好看呀，就等等等等一系列的问题，我们可以在这上面去点上一些底，让它颜色呢更丰富一些，还有一些细小一些的点，就不一样的一些点，让底下的那一层，最关键的就是别把所有底下你点上的那些色彩呢给它盖了，还是得留下一部分底下的这个色彩，让它透出来，跟你上面点的这些色彩呢给它进行一个叠压，就在远处看的时候呢造成一个视觉上的一个效果的一个差别，就视觉上的一个效果的一个差别，这样看起来这个画面呢它会丰富很多。在点的时候呢也适当可以加一些，比如说上面有一些红色呀，或者黄色啊，一些绿色，就让它点的更丰富一些。底下我们都知道海平面的位置呢它会更亮白一些，那么我们就可以更点一些亮一些的点，把它当成云朵也好，把它当成其他的东西去点也好，那么我们要把它给它点亮出来，甚至包括这个里面我们也可以适当点一点，点的时候呢就尽量还是颜色稍微厚实一点，然后呢点的时候就大小不同的点点就多变化一下这个笔，或者说在点的时候呢也都多注意，不光是有大点，我们小点也需要有，或者在这里面我们还可以点上一些红色的，让它在这里面色彩呢变化呢更丰富一些。然后要是底下太亮了，或者感觉没有深的颜色了，那我们再继续点上面这种点过的，让它出现几点，就让它还是在同一个位置里面。就尽量都保持着这个原点，或者你这个点的这个笔触。我们在点完天空之后呢，我们可以开始点这个海面或者这个湖面，那么在点的时候这个点的变化是会有的，那么我们得根据这个海平面就是平的这个方向去点里面的这个点，比如说它是不太像天空那样，比如说你是竖的点横的点或者怎么点，但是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点的方向呢我们可以改变一下，就是让它横的，就这个水平面横的去点这个水平面，然后在点的时候呢我们先把它重的那个颜色给它点上，点上之后呢我们再点一些亮的一些蓝，
那点完亮的一些蓝之后呢，我们再在这里面去点一些，白色或者黄色调和过的，或者是没调的，就直接再点上一些。你看像现在这样，我们先把这个重一点点的这种蓝色的颜色块呢，我们先给它点上去。再点上去之后，我们再去点里面叠压的这个蓝色，然后让这个黑色呢，就是让这个重的这个颜色呢稍微少一些，就是叠压一下。我们在画的时候呢，就先把一个平面的一个位置都给它点上，就是前面进出的海水或者进出的河流，进出的这些颜色，我们全给它点上，然后在这里面就再点上一些变化。在点的时候呢，要注意留出一些这种白，我们在盖的时候就用其他的颜色呢去给它覆盖就行了。方向就还跟天空上的呢，要有给它有所区别。我们现在看这个天空跟湖面呢区别不是很开，那么我们一会儿再进行一个后面颜色的一个调整，比如说天空的颜色，或者是这个海面的这个颜色呢，我们都可以再进行一个调整。我们呢，在点完这个湖面之后呢，我们可以先把上面这个树叶部分和树干部分呢，就是把这个树开始点了。因为后面的背景呢，我们现在做到这样呢，就先差不多先放着。然后我们现在点这个树，在点这个树的时候呢，我们先看我们的树，先把暗面的颜色或者说先全把一个颜色给它点上了，然后叶子是绿的，我们就先点。然后我们在点的时候，在画的时候呢，要找找这个树的这个树叶，它的这个走向，它这个是一个椰子树或是一个芭蕉树呢？我们在点的时候呢，稍微把那个笔给它拉长一下。然后我们在点完这种亮面、暗面的地方呢，我们再点亮面的一些颜色，在这上面再去点。我们现在呢，把这个树的形，还有包括这个树纵的色彩的地方呢，我们都给它点了，包括底下的这个投影。那么我们现在呢，就可以先把这个亮的这个沙滩这个颜色，我们先给它点上，然后让整个画面的效果就可以出来了。因为要是空白的话，我们看的还是就是不舒服，也是效果呢都还没有出来。然后我们在点的时候呢，就继续用亮一点的，或者是调一个中间颜色的色彩呢，先给它铺满，就是先还是顺着之前就是这个地面的这个沙滩的这个颜色，就是这个走向呢，我们先去把这个颜色呢给它铺了，就大小的点呢都不一样。你在点的时候可以横，像这样横的点，当然你可以圆的点，一点一点的，就是大小呢就让它变化多一些也可以。然后呢，颜色就尽量先把这个颜色得给它铺上去，然后一会儿呢，我们看铺上去以后呢，这上面会有一些色彩，就是一些比如说白色的点，还有白色的空隙。然后我们一会儿再调一些其他的颜色呢，让它镶在这里面，就让它过渡一下，让它颜色呢变得更加的丰富一些。我们先把中间整个基调，我们先整个铺满它。好，我们看，我们现在呢，把整个基调呢已经铺满了。然后呢，我们在这个空隙里面再去添加一些其他的一些颜色。在添加这些颜色的时候呢，我们得看我们那个画面，我们需要画的那个图片。然后呢，根据一些色彩的冷暖倾向，还有包括远近的空间的距离呢，再给它点上一些细微的色彩的一些变化，在这些刚刚所留白的这些位置里面呢，我们再给它添上一些颜色，然后让整个画面色彩呢看起来会变得丰富一些，颜色呢多点一些。
那这样远处的可以适当的让它亮一点，然后包括海岸线附近的也可以跟这个海平面呢稍微衔接一下，让它亮一些。然后在这里面呢，我们一会儿还可以点上一些蓝色的点点在这里面，先补一层这种亮一点的颜色，在这里面补一下，因为这一片海跟这个海面呢相交的这个线呢，它是会亮一些的。那么我们在这点的时候呢，就注意把这些亮度呢给它提高一下。然后里面的这些呢，投影附近，就是这个树的影子附近呢，我们会有亮暗一些的一些色彩，或者是甚至可以用蓝色、深蓝色、紫色去点一些偏冷的一些颜色，让整个画面就是底下变得丰富一些，不像我现在点出这样，两个颜色相就没什么衔接。那么我们一会儿在点完这个之后呢，可以在这基础上再去点一些。我们看，我们在这个投影里面呢，点上一些偏冷的蓝色，然后跟这个黄色呢进行互相的搭配一下，协调一些，然后让这个影子呢，也相当于看起来色彩呢更丰富一些。那我们要在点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留下的这个笔触的大小，就是这个点的大小呢，我们适当在点的时候要注意一下。甚至在这里面呢，我们可以在非常暗的这些位置呢，点上一些红色，然后呢，再点上一些这种非常深的这种蓝色。让它这两个颜色呢混在一块儿，让我们视觉上产生的就是一种比较冷、比较暗的一个紫色。这个影子呢，它就需要这样的一个视觉冲击。然后我们看前面这一块里面呢，我们还可以色彩呢再变得更为丰富一些，就可以再调一些颜色呢，再给它点上去。比如说它会有偏亮一些的绿色呀，或者偏柠檬黄一点点的绿啊，这种亮一点的这种色彩呢，偏这种色彩呢，我们在这种白的间隙里面呢，给它点上去，这样笔触啊，还有包括色彩的变化呢，它就会显得更丰富一些，也相当于就是说跟我们湖面里面的这个绿色呀，进行一个呼应。然后看起来这个沙滩的颜色呢，它的变化呢又是非常丰富的。就是在点的时候，就尽量别把之前的颜色呢全给它盖完了，要让它留下来一些，留下来一些呢，跟你现在点上去的这个色彩呢，它进行一个混合，就当我们眼睛看的时候，它会跟我们眼睛就是自动的会进行一个色彩的一个叠加，一个混合。那么它这个画面效果出来的颜色呢，最后就是像我们眼睛看到的那样，就是非常灰灰的，而且里面点呢非常的多，色彩呢也是非常的多。但是你在仔细看的时候，它就是斑斑点点的一些笔触。我们在点完底下这个调整来，你看色彩调整出来这么多以后呢，让我们就剩把树叶剩下的这个颜色呢给它点上。那么树叶的话，我们在点的时候，我们可以考虑我们整个画面的这个效果。我们看一下，就是在这个画面里面呢，我们需要一些比较亮的一些颜色，强光一些的颜色，就把整个画面就像这个树，它是一个逆光的一样的一个树，或者它从左上方来的这个树的这个光，那么我们就把剩下这种比较需要一些强烈的一些色彩呢，我们去给它点出来。首先我们去给它点一个中间的一个颜色，就中间的一个颜色呢，稍微就是比这个颜色要亮一些的一些色彩。那么我们在这里面去点的时候呢，尽量找对比强的一些颜色去点。在点的时候呢，在这里面呢，我们可以先点亮部，但是我们这个暗部里面呢，就是也可以稍微点上一些点
然后我们在点的时候，这个颜色可以，就比如我们要点这个地方，那么它这个可以透过光，就相当于透过这个树叶呢，来到这个地方有光，我们也可以点在这个暗部里面呢，去点上一些这样的一些色彩，就先把亮部呢稍微点一下。好，我们看啊，我们现在呢已经把这个树的这个亮面、暗面呢给它区分开，然后里面呢我们在点的时候也一定要注意，它不是说跟我们之前画的那样，就是这亮面它就只有亮面的颜色。我们在点的时候呢，尽量就是亮面里面呢也可以掺杂着一些暗面的一些色彩，然后让它两个衔接的更好一些，就是笔触呢更清楚一些，就让它点的时候呢就尽量多点点。然后我们在画的时候呢，也让他们先把这种暗的、亮的，给用他用铅笔呢区分开，区分开之后呢，然后再把颜色在这上面去点，就要告诉他们怎么样是去点，不是去画，就是一点一点的去给它点出来，就像我们现在这张画一样，去把里面的东西呢一点一点的去给它点出来，就在你框好的这个范围之内呢，哪些地方是亮的，然后哪些地方是暗的，然后在这里面去点。就行了。然后我们看，最后呢，就是剩一些细微的一个调整。然后我们把这些该调整完的调整好了之后呢，我们这张画到这我们就结束了。比如我要调整的一些海滩上的一些色彩，我们把这些细微的一些色彩呢，再给它细微的，就是再丰富一些。比如里面的一些颜色呢，我们可以根据上面的一些色彩进行一些调整。然后，比如你泛柠檬黄的白，然后在这里面呢，再稍微点上一些，让整个画面效果就是更好一些。还有包括海平面上，有我们需要有一些黄色亮一些的色彩呢，我们也可以给它点出来。然后在点的时候呢，还是顺着这个海的这个用笔去点，一点一点的，去把里面的颜色呢给丰富起来。然后后面天空呢？我们天空的话就可以，在这样的天空呢，我们跟这个海面它是区分出来，我给你正面看一下，它区分出来之后呢就可以了，也不用说去给它色彩上的一个太过于接近。比如说像我们刚刚一开始我画的时候，这个湖面跟天空的颜色太接近的话，我们就可以适当选择一个颜色，比如我刚刚只是选了一个这个古蓝这个颜色呢。在里面呢，就所有的再点上了一遍，看见没？上面再点上了一遍，再点上一遍之后呢，它整个颜色就会调子就会偏深，然后里面那些色彩透过来以后呢，它也会根据它跟这个古蓝它调和在一块儿以后呢，它整个颜色都会变重一些色彩，就像现在一样，跟这个湖面的区分呢还是能区分出来的。那么我们这节课的这个实操的这个部分呢，到这儿呢就结束了。好，我们下节课再见。